兄弟们，来蒙探当群演是种什么样的体验？兄弟们，今天我来蒙探演的是一名塔寨村村民。咱们村这空气不错，多吸两口。咱们先去服装车看一下服装。来去服装车看了一下，服装老师说我这个身形都够用啊。走进祠堂。现在站的地方就是嘉宾出场的地方。兄弟们都见到了，就是没见到杨子。我们正在祠堂里祭拜祖先，突然警察破门而入。我们的任务就是拿起铁锹上前阻拦。拍完了，我也是有点懵。现在他们去寻找别的线索去了。兄弟们，这是刚才红雷哥坐的位置，我也过来坐一会儿，沾沾阎王的喜气霸气。兄弟们，快收工了，赶紧找警察合张影。兄弟们，今天蒙探之旅到此结束。我们先过来吃个盒饭，猪肉炖粉条不错。是不是孙红雷喜欢吃呀？对，特地给做的。好像东北菜啊，东北的。